今天我们要聊的话题，可能让你听了会吓一跳，甚至会觉得我在胡说八道。但是，请你耐着性子把今天的内容听完。为什么？因为我要讲的这个东西，就在你的厨房里，就在你每天经过的超市货架上，便宜的要命，简单的要命。可是偏偏就是这么简单的东西，现在的医生不告诉你，医院也不会开给你。因为如果大家都知道了，那很多人就要失业了。那些在大楼里坐诊的专家们，可能就要没饭吃了。我们要解决什么问题？是不是很多人每天早上醒来，感觉像没睡一样，浑身酸痛，嗓子眼里总是有口痰卡着，咳又咳不进，咽又咽不下去。尤其是到了晚上，翻来覆去睡不着，心里头烦躁，或者明明很累，脑子却像跑马灯一样停不下来。再去医院一检查，指标这个高那个高，最后告诉你你有炎症，体内有慢性炎症。于是你开始吃药，消炎药、抗生素、止痛片，大把地吞。结果呢，炎症消了吗？可能暂时指标下去了，没过2天又上来了，而且你的胃搞坏了，手脚越来越冰凉，身体越来越虚。这就好比你家房子着火了，你不想着去灭火，反而去把报警器给砸了。你以为没听到警报声就是没事了吗？简直是掩耳盗铃。我告诉你们，这完全是方向搞错了。今天我要教你们一个方法，非常简单，只需要2样东西：蜂蜜加上1勺那个被你忽视了几千年的宝贝。只要你坚持每天早晨空腹喝下去，我不敢说这一辈子你都不生病，但在这个咳嗽、失眠、全身慢性发炎的问题上，3天，只要3天，你会感觉到身体里有一种翻天覆地的变化。先别急着问我是什么，我们得先搞清楚为什么你会生病，为什么你的身体里会有那么多炎症。现在的医学看到炎字就想到火，就想到要消炎，要清热，要杀菌，这是大错特错。在中医的观念里，尤其是我们经方的观念里，大部分的炎症其实不是热，而是寒，是你的身体太冷了。你想象一下，冬天的河流，如果天气太冷，水是不是会结冰？水结冰了，流速是不是就慢了？流速慢了，河里的垃圾、泥沙是不是就沉淀下来了？这些沉淀下来的垃圾堵塞了河道，这就是你们身体里的淤血痰湿。当这些东西堵在那里，你的身体是非常聪明的，他想要把这些垃圾清理掉。怎么清理？他要调动能量，他要发热，他要加快流速去冲刷这个淤块。这个发热冲刷的过程，在西医显微镜下看，就是红肿热痛，就是白细胞升高，他们就叫它炎症。所以，炎症的本质是你的身体在抗争，是你的阳气在试图融化体内的冰块。可是你们做了什么？你们一看到发炎，就用抗生素，就用寒凉的药去压制它。这叫什么？这叫雪上加霜。你把身体好不容易升起来的那点抗性之火，一盆冷水给浇灭了，冰块不仅没化，反而更硬了。这就是为什么你的慢性病治不好，为什么你的咳嗽咳了3个月还在咳，为什么你的关节炎一到下雨天就疼？因为寒气入骨了啊。我们要怎么治？很简单，顺势而为。既然是寒，我们就要用热；既然是堵，我们就要通。我们要用的这个方子，第一味药是蜂蜜。有人说蜂蜜我天天喝没用啊，那你得看你怎么喝，跟什么搭配喝。蜂蜜这个东西在中医里叫甘缓，它是甜的，入脾胃。大家记住，脾胃是后天之本，是你身体里的粮仓，所有的药物、食物都要经过脾胃的运化才能输送到全身。蜂蜜还有一个最关键的作用，叫润燥。现在的空气环境大家知道很差，再加上大家喜欢熬夜，耗伤的阴液，肺里都很燥。肺一燥，就像干裂的土地，它就没有办法正常的呼吸，没有办法把体内的废气排出去，所以你会咳嗽。那是肺在喊救命，它想通过咳嗽震动把脏东西排出去。蜂蜜下去就像给干裂的土地浇了水，滋润了它，保护了胃黏膜，给身体提供最直接的能量。但是光有蜂蜜是不够的，蜂蜜是阴柔的，它能守，但它不能攻。如果你体内全是寒冰，光倒点蜜糖水上去是化不开的。这时候我们需要一员猛将，我们需要一把火。这把火
就是我要说的第二样东西，肉桂粉。注意听，我说的不是桂皮，是肉桂。虽然它们是亲戚，但药效完全不同。我们要的是那个味道辛辣、浓烈，吃进嘴里你会觉得舌头有点麻，然后一股热气直接冲到肚子里的肉桂。为什么是肉桂？在经方里，肉桂是入心、入肾的，它有一个极其重要的功能，叫引火归元。什么叫引火归元？很多失眠的人都有一个感觉，就是头脑发热，脚底冰凉，这就叫上热下寒。你的心火本来应该往下降，去温暖你的肾水，这样水火既济，你才能睡得着，身体才能暖和。但是因为你中焦堵住了，或者你下面太寒了，心火下不去，它就浮在上面，火在上面烧，你就心烦失眠，口清溃疡，水在下面动，你就尿频腿软怕冷。这时候肉桂就是那个向导，它能把你浮在上面的虚火一把抓住，硬生生的拽回到你的肾脏里去，藏在你的命门之中。这点火种一回去，就像冬天的锅炉房点着了火，整个房子的暖气管道瞬间就通了。当蜂蜜遇上肉桂，这不仅仅是好喝，这是中医里最顶级的智慧，阴阳双补。蜂蜜是土是阴，它守住中焦；肉桂是火是阳，它流动全身。肉桂这股热气裹挟着蜂蜜的滋润，像一支精锐部队，直接冲进你身体里那些冰冷的角落。我们来看看这杯水喝下去，你的身体会发生什么？首先，针对咳嗽，刚才说了，长期的咳嗽往往是肺里有寒或者有浮痰，肉桂的辛温之气能把肺里的寒气散开，把血管扩张开，寒气一散，那个冰冻的痰就开始化了。然后蜂蜜在这个时候正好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把刚才化开的那些脏东西顺滑的带走。我有过一个病人，60多岁的大姐，咳了整一个冬天，晚上咳得睡不着觉，也是去输液、头孢、阿奇霉素轮着上，结果越治越咳，最后咳得遗尿，一咳嗽裤子就湿了，多尴尬，多痛苦。她来找我的时候，脸是青黑的，一看就是体内寒湿极重，我就告诉她回去把西药停了，去买最好的肉桂粉，每天早上挖一大勺蜂蜜，拌上半勺肉桂粉，温水冲服。她当时还不信，说医生这么简单能行吗？我说你试3天不行，你来砸我的招牌。第2天晚上她给我打电话，激动得不得了，说喝下去半个小时就觉得肚子里暖烘烘的，然后吐出了好几口黑黑的浓痰。那天晚上她第一次睡了个整觉，一声没咳。3天后她再来，脸上有血色了，手脚也暖和了，这就是肉桂把肺里的寒邪给顶出去了。其次，针对失眠，现在的年轻人、中年人失眠大部分是因为心肾不交，肉桂把心火引下去，心神就安宁了。而且蜂蜜提供了大脑需要的糖分能量，注意是天然糖，不是白砂糖，能稳定血糖，让你夜里不会因为低血糖而惊醒。很多老板、高管压力大，晚上脑子停不下来，我让他们喝这个，他们反馈说这东西比安眠药厉害多了。安眠药是把你打晕，第2天起来头昏脑胀，这个蜂蜜肉桂水是让你自然的困，像晒着太阳一样舒服的睡过去，第2天起来精神100倍。再来说说那个最让现代人头疼的体内炎症，特别是关节炎，很多老人家膝盖疼、手指关节疼、肿胀，西医说是关节炎磨损。其实在中医看，就是风寒湿3气杂质合而为痹，说白了就是你的关节那里风吹进去了，寒气冻住了，湿气困住了，血流不过去，不通则痛。肉桂是什么？是纯阳之物，它走窜的能力极强，它带着热量流经你的4肢百骸，专门攻克那些阴寒凝滞的地方，就像春天的太阳照在冻土上，冰雪消融，你的血脉通了，炎症因子那些垃圾被运走了，疼痛自然就消失了。哥本哈根大学以前做过一个研究，找了一群严重的关节炎患者，每天早晨给他们喝蜂蜜加肉桂粉，结果你猜怎么着？1个星期内200多个人里，
有73个人的疼痛完全消失。1个月后，那些平时走路都要扶墙的人，居然可以不用拐杖走路了。这在西医看来是奇迹，在中医看来这是理所当然，这就是阳气通达的结果。我知道很多人心里还是犯嘀咕，你们被现在的健康观念洗脑太久了，觉得治病怎么可能这么简单，觉得必须要花大钱，用高科技仪器才叫治病。好，那我们就把话摊开来讲，我们要往深了挖，我们要看看为什么这一勺肉桂加蜂蜜能把你几十年的老毛病连根拔起。这背后的道理比你想象的要深奥得多，也科学得多。首先我要修正大家一个观念，什么叫正常，什么叫健康。现在的体检表上面有一堆的数据，血压多少，血糖多少，血脂多少，在那个范围里你就觉得你是健康的。可是你问问你自己，你舒服吗？你的手脚一年四季是温热的吗？你每天早晨醒来是有晨勃的吗？你的头面是凉的还是热的？在中医，尤其是我们经方家的眼里，真正的健康人必须符合6大标准，其中最核心的一条就是手足温热。如果你的手脚常年是冰凉的，哪怕你的体检报告全是绿灯，我也要告诉你，你病了，而且病得不轻。为什么？因为手脚是人体的末梢，心脏跳动把血液泵出去。如果你的心脏力量足够强，那个热能、那个动能一定能推到手指尖、脚趾尖。如果推不过去，说明什么？说明你的心脏力量衰弱了，说明你的血管里有寒气、有淤血，把路给堵了。而我们的这个蜂蜜肉桂饮，它真正针对的靶点就是心脏。很多人不理解，肉桂不是调味品吗？怎么成心脏药了？在《神农本草经》里，肉桂是主百病、养精神。它颜色，注意这个主百病，口气大不大？为什么敢这么说？因为肉桂大热，它入心经，它就像是给你的心脏加了一个涡轮增压器。现在的西医治心脏病，又是搭桥又是支架，那是治标。管子堵了，你换根管子。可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管子会堵？是因为你血液里的垃圾太多了，是因为你的血液太冷了，流不动了。你把管子通开了，过2天别的地方又堵了，有什么用？肉桂下去，它那股纯阳之火直接助燃心火，心火一旺，心脏搏动的力量瞬间增强。这股力量推动着血液，像洪水猛兽一样冲刷你的血管。那些挂在血管壁上的血栓、斑块、油脂，在高温和高压的冲刷下，根本站不住脚，全部被化开冲走。所以当你喝下这一杯水，你感觉到的那种暖流，不是普通的开水烫，那是你的气血被激活了。我们要特别讲讲这个慢性炎症，这4个字现在简直成了万金油，哪里不舒服都是发炎，胃炎、肠炎、鼻炎、咽炎、前列腺炎、妇科炎症。西医对付炎症的手段就是抗生素。抗生素是什么？在中医看来，抗生素就是极寒之药。你本来身体就寒，因为寒垃圾排不出去，细菌才会在那里滋生。细菌不是病因，细菌是来吃垃圾的清洁工。你家里有垃圾不清理，苍蝇来了，你拿着杀虫剂拼命喷苍蝇，结果苍蝇死了，垃圾还在，过2天蟑螂又来了。你吃抗生素把细菌杀死了，看似炎症消了，但是你的身体更寒了，抵抗力更差了。下次稍微吹点风，那个炎症马上卷土重来，而且一次比一次厉害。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小时候挂点滴，长大了身体一塌糊涂的原因。肉桂蜂蜜水走的是完全相反的路子，我们不杀菌，我们改变环境，肉桂的热能把体内的寒湿蒸发掉，蜂蜜的润能把体内的干燥滋润。好，这就好比我们把阴暗潮湿的地下室打开了天窗，阳光照进来了，空气流通了。你觉得在阳光明媚、通风良好的房间里还会长霉菌吗？还会有苍蝇蚊子吗？根本不需要杀，它们自己就跑了，因为这里不再适合它们生存了。这就是中医的不治而治。我们治的是环境，是土壤。再来说说失眠，这真的是现代人的绝症。很多人晚上睡不着，吃褪黑素，吃安眠药，那些药我也拿来化验过，其实就是一种麻醉剂。
它强行阻断你的神经传导，把你打晕过去。真正的睡眠是什么？中医叫阳入于阴，白天阳气在外面保护身体，让你精神工作。到了晚上，阳气要回家，要钻到身体内部，钻到阴穴里面去休养。如果你的身体里面太寒，全是冰块，阳气想回去，回不去啊，那是冰窖，它进不去，它只能浮在外面，浮在头面上。所以你脑子清醒的要命，眼睛瞪得像铜铃，可身体累得像条狗。肉桂的作用就是破冰，它能把你身体内部的那个冰窖给砸开，融化出一条通道，然后引火归元，拉着浮在外面的阳气回到肾脏，回到肝脏里去。我有太多的病人喝了这个方子之后，第一反应就是，大夫，我怎么感觉像回到了小时候？什么叫像小时候？就是那种倒头就睡，雷打不动，早上起来连梦都不记得的睡眠，这才是高质量的睡眠。睡眠好了，你的肝脏就能解毒，你的免疫力就能恢复，这一环扣一环，身体自然就好了。接下来我要讲一个很多女性朋友特别关心的点，减肥。虽然标题里没写，但这绝对是蜂蜜肉桂水的一个巨大副作用，让你变瘦。你看现在的胖子，10个有9个是虚胖，肚子上一圈肉，软塌塌的，那不是肉，那是痰湿，那是你身体里排不出去的废水。为什么排不出去？因为气化功能弱了，就像烧开水，火大，水就变成了蒸汽出去了；火小，水就留在那儿，变成了死水。肉桂就是那把火，坚持喝，你会发现你的小便量增加了，你会发现你开始出汗了，这都是身体在排湿。当湿气排掉了，那些堆积在肚子上、大腿上的赘肉自然就消下去了。而且这种瘦是紧致的瘦，是健康的瘦，不是那种饿出来的面黄肌瘦。好了，讲了这么多原理和案例，具体要怎么做呢？这里面是有讲究的，不是随便乱喝。大家记一下这个配方和步骤，非常关键。这部分你们一定要拿小本子记下来，因为细节决定成败。第一，选材蜂蜜，必须是天然的，非加热处理的生蜂蜜，不要去超市买那种兑了糖浆的假蜂蜜，那种喝了只会生痰，没用。白糖是什么？白糖是酸性的，是把甘蔗里的维生素、矿物质全部提炼掉之后剩下的纯热量。这种东西吃进去，只会给你的身体制造更多的酸毒，滋养更多的细菌。我们要的是天然蜂蜜，最好是那种深色的，有点苦味的，甚至带有花粉颗粒的蜂蜜。那种蜂蜜里才含有真正的植物精华，才有消炎杀菌、修复黏膜的作用。古人做药丸为什么要用炼蜜？因为蜂蜜本身就是防腐剂，它能万年不腐，它进入身体就能帮你防腐，帮你把烂掉的肉长好。再来说肉桂，不要去买那种已经磨好放了很久的肉桂粉，那个味道早就跑光了。我们要的是那种药力强劲的，你最好是去中药店买整根的肉桂，也就是桂皮，但要厚的、油多的，然后自己打粉或者让人家现打，那个粉一打出来，整个屋子都是香的，那种辣味能把你眼泪熏出来，这才是好药。如果你买到的肉桂粉吃在嘴里只有甜味没有辣味，那你就别喝了，那是木头渣子，没用的。真正的肉桂入口是辣的，回味是甘甜的，咽下去是一条火线。第二，比例一般来说是1勺蜂蜜配上1/4到半勺的肉桂粉。如果你体质特别寒，手脚像冰块一样，可以适当增加肉桂的量。如果你平时容易上火、口干舌燥，那你就肉桂少一点，蜂蜜多一点，这就叫因人而异。中医从来不是死板的。第三，冲泡方法这一步最重要，千万不要用开水。蜂蜜里有很多活性酶，怕烫。肉桂里的挥发油也是药效的关键，一烫就挥发了。你要先用一点点温水把肉桂粉化开，因为肉桂粉不容易溶于水，要有耐心搅拌，然后再加入蜂蜜，最后加入温开水，大约40度左右，搅拌均匀。第四，饮用时间，早晨起床刷完牙，第一件事空腹喝下去，喝完之后在那站桩或者慢慢走动10分钟，让药性散发到四肢。到了晚上睡觉前，
也可以喝半杯。早晨喝是补阳气，晚上喝是引火归元助睡眠。喝了这个，你会出现几种反应？我先给你们打个预防针，免得你们到时候惊慌失措。第一种反应，肚子咕噜咕噜叫，放屁多，甚至拉稀。恭喜你，这是好现象，这叫排寒。你的肠胃里积攒了太多的寒气和浊气，肉桂这股热力一下去，把它们逼出来了。这时候拉出来的东西，往往是腥臭的，甚至黑色的。别怕，拉完你会觉得肚子特别轻松，身体特别轻盈。第二种反应，咳嗽加剧，痰变多。很多人一咳就吓得赶紧停药，错，这叫翻病。本来那个痰粘在肺泡上死活不出来，现在被肉桂化开了，蜂蜜滋润了，它变稀了，容易出来了。这时候你要配合身体把它咳出来，你会发现咳出来的痰从黄龙痰变成白稀痰，最后没有痰。当你没有痰的时候，你的咳嗽自然就停了。第三种反应，发热或者皮肤起红疹子，这也是排毒。特别是那些以前乱用激素药膏、乱吃抗生素的人，毒素被压在身体深层，现在被顶出来了。这时候千万别去抹药膏压它，让它多喝温水，多发汗。过几天疹子退了，你的皮肤会变得像婴儿一样光滑。讲到这里，我必须要给那些想尝试的朋友们列个黑名单。你在喝这个方子调理期间，有几样东西是绝对不能碰的。如果你一边喝肉桂水补阳气，一边吃这些东西泄阳气，那你就是在浪费时间和金钱。最后还要怪我说的不准。第一样，牛奶。我知道很多人要反驳我说牛奶补钙，牛奶健康。我告诉你们，那是西方人的体质，东方人的肠胃大部分缺乏分解乳糖的酶。牛奶是极寒湿的东西，牛有几个胃？4个，它能消化，你只有1个胃，你消化不了。你喝下去的牛奶在你肚子里发酵，产生大量的粘液，这些粘液就是痰湿的来源。你想治咳嗽，想治炎症，牛奶必须停。第二样，水果，尤其是反季节水果。现在的人不管春夏秋冬，天天抱着西瓜、苹果、梨子啃。水果在中医里大都是寒凉的。以前的人吃水果是夏天为了解暑才吃一点点，现在你们大冬天的也吃，你身体的火本来就微弱，你这一堆生冷的水果下去，直接把火浇灭了。在调理期间，所有的生水果能不吃就不吃，实在想吃，煮熟了吃，或者加点姜粉吃。第三样，绿茶、凉茶。很多人觉得自己上火有点炎症，就喝凉茶，大错特错。你的火是虚火，是因为寒气太重把火逼上来的。你再喝凉茶就是雪上加霜。你要喝就喝红茶，喝普洱，喝姜枣茶。我要讲讲科学依据，免得有人说我是老古董。刚才我提到了哥本哈根大学的研究，其实不仅是他们在美国、在日本都有很多关于肉桂的研究。日本的研究发现，肉桂醛具有极强的扩张血管的作用，它能让毛细血管开放。这是什么概念？我们身体有很多病是因为微循环堵塞，比如糖尿病足，比如眼底病变，就是末梢血管堵死了。肉桂能把这些微小的通道打开，让营养物质输送过去，让代谢垃圾运送出来。美国的科学家发现，蜂蜜和肉桂混合后能产生一种特殊的复合物，对胃溃疡的幽门螺杆菌有极强的抑制作用。你看，西医要杀幽门螺杆菌，用的是3联疗法、4联疗法，大把的抗生素，杀敌1000，自损800。而我们这一勺甜甜辣辣的水就能解决问题，而且不伤胃黏膜，反而修复它。这就是中西医的区别。西医是把人体当成战场，哪怕炸平了也在所不惜。中医是把人体当成花园，我们要松土、浇水、施肥，让生命自己蓬勃生长。我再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前几年有个大老板，50多岁，身家几十亿，什么都有，就是没有缴税，没有胃口。他那个胃吃什么吐什么，人瘦得像个鬼。去美国、去瑞士，什么最高端的检查都做了，说是神经性胃炎，治不好。他找到我的时候是用轮椅推着进来的，说话都有气无力。我就看了一下他的舌头，舌苔白厚腻，舌质淡白，舌边全是齿痕把脉，
脉沉细无力，这就是典型的脾肾阳虚，寒湿困脾。他的胃就像一个冰冷的铁锅，怎么能煮熟饭呢？我没给他开了几十味的大方子，我就让他回去，按我说的，每天早晨蜂蜜肉桂水，晚上睡觉前艾叶泡脚。他当时那个眼神明显是不信，觉得我花了几百万都没治好，你这几十块钱的东西能行？我说你别管多少钱，有用就是无价之宝，没用就是垃圾，你回去试1周。1周后他自己走进来的，虽然还很瘦，但眼睛里有光了。他见我第一句话就是大师我饿了。你们知道这3个字多金贵吗？有胃气则生，无胃气则死。他能知饥饿，说明他的脾胃苏醒了，说明那把火点着了。后来他又坚持喝了3个月，体重长了20斤，全是肌肉。现在的他满面红光，说话声音洪亮，哪像个病人？他问我这到底是什么原理？我说这叫4两拨千斤。你的身体就像一辆陷入泥潭的豪车，你之前那些名医是在外面推车推不动，而肉桂蜂蜜水是进去把发动机点着了，车是自己开出来的，不是推出来的。朋友们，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我们都太着急了，急着赚钱，急着成名，连生病了都急着要好。但是身体的修复是有周期的，细胞的更新是有周期的，你这病不是一天得的，是你要了几十年，甚至几十年积累下来的寒气。你希望能3天见效，这3天只是一个启动，是一个信号。真正要把身体彻底调理好，你需要坚持，坚持把这杯水喝下去，坚持把那些坏习惯改掉。我常常说，医生能做的只有3%，剩下的7%在你自己的手里。这一勺蜂蜜，一勺肉桂，它代表的是一种生活的态度，它代表着你开始关注自己的内在，开始倾听身体的声音，开始回归自然。不要等到病入膏肓了才想起养生，不要等到躺在病床上插满管子了才后悔没有早点照顾自己。现在的医院大楼越盖越高，设备越来越贵，可是病人却越来越多，这难道不值得我们反思吗？我们是不是丢掉了一些最珍贵最简单的东西？今天我把这个方法教给你们，它简单到简陋，便宜到廉价，但是它是千百年来无数医家验证过的真理，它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礼物。从明天早晨开始走进厨房，别去拿那个冷冰冰的牛奶盒，别去倒那杯全是色素的果汁，给自己冲一杯热腾腾的香气扑鼻的蜂蜜肉桂水。当你喝下去的那一瞬间，闭上眼睛，感受那股热流顺着食道下去，温暖你的胃，温暖你的心，感受你的手指尖慢慢变热，感受你的呼吸慢慢变深，那就是生命的力量在苏醒。如果你觉得这个方法好，别私藏。你的父母年纪大了，关节怕冷，给他们喝；你的爱人工作压力大，失眠多梦，给他们喝；你的孩子如果不爱吃饭，总是感冒咳嗽，把量减半，给他们喝。这不仅是一份健康，更是一份关爱。在这个薄情的世界上，我们要深情的活着；在这个寒冷的日子里，我们要热气腾腾的活着。好，这期内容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在坚持喝的过程中，身体发生了什么奇妙的变化，或者有什么不懂的细节，请一定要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们的每一个反馈都是对中医智慧的一次验证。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我们下期再见。